这几种取暖器千万别买。第一种就是小太阳取暖器，别看很便宜啊，但是用起来一定要注意，它的表面温度能达到好几百度，一不小心就容易烫伤，而且还有起火的风险，并且这里边的辐射呀对眼睛还不好，家里有小孩的尽量别买。第二种上千块的雾化取暖器尽量别买，大部分就是200-300块的踢脚线取暖器加一个雾化器，再加一个灯带而已，卖你上千块，有点智商税。第三个炭火取暖器不要买，里边那个炭火就是一个3D 仿真灯或者液晶屏，实际上真正加热的还是出风口那点暖风，相当于你买个几十块钱的暖风机而已，热了半天屋里都不热。那么哪些可以买呢？记住下面几点就不会踩坑了。第一个，石墨烯取暖器可以考虑，但是千万不要图便宜，因为石墨烯是论克卖的，成本特别高。带石墨烯的取暖器升温比较快，而且同时让你的体感还比较舒服，没有特别燥的感觉。第二点一定要记住，要买双发热体的，一个用来发热，一个用来恒温，就算你关掉了取暖器，这个屋里依然还能暖和很久。第三点很重要，要买带变频功能的，长期用比较省电，省出几个取暖器不在话下。第四点推荐2个品牌，第一个是松下，第二个是巴托克。巴托克性价比更高一点。